带去读唐诗。山居秋暝，作者王维。空山新雨后，天气晚来秋。明月上干照，清泉石上流。竹喧归园女，莲动下渔舟。随意春风歇，王孙树可留。简介：顶一首呢是甲好朋友斗阵来游赏，这首呢是独自寄托高洁的情怀。空山新雨后，天气晚来秋。稳基几十年的忘川，亲像世外的桃源。一根的山河来过了后，万物焕然一新。初秋的傍晚，空气清新，景色优美，令人爱陶醉。明月上干照，清泉石上流。天色虽然已经昏暗了，却是有皓月当空。山花虽然已经谢去，也有规片的清祥如界。泉水淙淙游上下，亲像一条隔壁一点点污点都无的素链，闪闪来发光，更加增添幽清明净的慈怜美。竹喧归园女，莲动下渔舟。忽然间，密密的顶楼传来阵阵清亮的歌声，亲像天籁之音突破夜空。恰恰是几个玩沙女呢，洗衫完毕，唱着快乐的歌声要来倒转去。伊顺来过顶人，也是渔夫准备来掠鱼。小舟震动湖后，晶莹剔透的水珠滴滴下，美不胜收。这是不是间接来反映朝廷最高呢富严处世，你以我在也恶，随意春风歇，王孙树可留。就用草书招温树，王孙喜归来，山中喜不可久留。用倒变的詮释，讲春天已经过去，群峰虽然无鲜艳，艳过呢望穿的秋景，明月清祥，山丘泉水更加令人流连忘返。用这倒变的意境，进一步来提示，山中比调中更加悠然自在，因此不定要留在忘川，过着与世无争、天人合一的生涯。读诗的囡仔袂学歹，有气质，够文采，读诗快乐哦。